哎，我看你盘底儿，哟，再来一碗，再给他盛一碗。龙哥练完了，咱们去吃点自助吧。来到水路上吃自助，咱们轩哥家吃饭，这么好？行不行？行不行？哟，给轩哥打个电话了。走，咱们在轩哥家吃饭必须看背肌，展示肌肉。走。我呀，龙哥，算错了没有？你怎么那么大？坐着呢，坐着呢。你看我进。你看我带纸来吃饭了。哎，轩哥，我这是小周。你长得那么像那个，哎，克隆人。还有一个，哎呦，这比我还大。轩哥你好。哎，我，来，一块吃。螃蟹，这个大，这个螃蟹大不大？没。这个是毛豆焖猪蹄，这个香。这个糯米饭，哎呀，然后这个是金丝牛肉饼。这长相焦。对，搅糊的。咱今天人比较多，2盘红烧肉，哦呦，这个有食欲啊！这个。咱家什么时候搞过2盘？人多，今天都能吃，龙哥也能吃。上一次龙哥来没打招呼，这次打招呼了，我们就搞丰盛一点。今天咱不吃泡面，蟹黄面。看到我是这个金黄灿灿。哦呦，这个好，来，太香了，直接上火。那什么，跟大家脆的，哇，好脆，里边是牛肉吧？对，纯牛肉，蘸点红烧肉的蘸汤。来，你看，最好吃的就是这个。我们俩都吃完了，你还搁那赶紧吃呀！一会儿见了。快，太香了。多享受一会儿。嗯，龙哥尝尝面怎么样？好吃。真香。怎么嘴不嘴，周不周的？要猛！猛！是吗？来，这个豆子好吃，这和点豆子。哇，哎呦，脱骨了。对，这个脱骨了。我怎么样？说多少是注意。一口气。作为一个无私的老大哥，给你们俩一人一个。我不爱吃猪蹄，我看出来了。我只吃豆豆。对，我买了4个，主要咱家锅不够大，你知道吗？我只吃豆豆。张哥不爱吃，咱们吃。下次我一定弄个大锅，老公不好意思。下次再过来吃饭，必须的啊！下次来提前2天给你打招呼。行，你要提前2天是一个档次，你提前3天又是一个档次。那我提前1周。你要是突然敲门，那就是另一个档次了，知道吧？提前1周行吗？提前1周我就忘了。真香。你看这红肉啊，白料点牛铃。龙哥，别光吃红烧肉，来个鲍鱼回头。太好了龙哥续个面，蟹黄呢？来蟹黄我给你加2份蟹黄。龙哥现在没有蟹黄的面子不吃，不是？我这爹晚上你们不吃饭，谁吃得下呀？撑死了都。饭量不行啊。哎，我看你盘底儿，哟，再来一碗，再给他盛一碗，快，再盛一碗。不能饱，螃蟹没吃呢，这是今天主菜，知道吧？哇，你看这个，我好会吸溜。给，你们俩，一人一个。来，轩哥家吃饭感觉怎么样？太棒了！下次来，来，提前3天跟他联系啊。提前3到5天最合适。啊，提前1天有点紧促，提前1周可能我就忘了，知道吧？提前3到5天，好吧？好，一起来。你给我打招呼。OK，吃饱了吧？吃饱了。饱了吗？饱了，走了哥。我给你按摩，躺着。